受到苏拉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又适逢大潮，可以看到海浪打过澎湖十里海岸的防波堤，激起浪花。细雨乡的小门渔港海水已经和路面齐平，仿佛成了一座小水池。而市中心的第二渔港水淹过岸边，流进一旁民宅，骑士放慢速度，就怕发生意外。远景赶紧拉起封锁线，限制人车通行。而渔民早早就在岸边调整缆绳，避免渔船受损。多老师哦，红太来呀！哦，刚好是天文的大潮啦，是。然后这个苏拉台风哦又很接近，它而且它还是强烈台风，加上现在是这个满潮的时候，海水就越过那个码头，已经到路上来了。是。虽然苏拉台风擦边球从南台湾附近掠过，但带起的外围环流加上大潮，还是让澎湖多处淹水。所幸只是造成暂时的不便，没有传出更严重的灾害。